分享是爱，爱是分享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五哥分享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 TeamLeague 新品赛特。赛特的详细介绍呢，我会在白色的视频里面给大家分享。所以呢，下期的白色的赛特视频，大家记得一定要看。那么这一期呢，咱们话不多说，直接开箱。素体的注意事项，然后打开。第一层的布局，第二层的布局，第三层的布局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把所有的内容物全都取出来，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好，所有内容物就展示在大家的眼前了。这次的赛特呢，其实跟官图呢还是比较像的。大家也可以看到这次的牛皮纸包装660号这个黑色版本，预定的人还是可以的。喜欢埃及神话的人其实也不占少数。赛特呢，他是埃及的战神，我相信会有一些人比较喜欢这种猛男吧。人物的主体包括他的配件，给大家看一眼，然后呢，再把一些细节啊，还有一些我知道的一些知识给大家分享出来。一个长方形不规则的盾牌，大家可以看到上面有很多的符文，然后中间呢还有一个圣甲虫。这个圣甲虫呢，我会在视频的最后给大家讲一下。盾牌的后面是一个手持的握把，然后加上一个弹力的绑带。这个就是驴面的面具，这个说的可能有点绕口啊。后面呢还有一个真实的直发效果。这个面具呢，其实就是按照这个驴式的样子做的一个面具，然后上面还有耳朵孔，然后咱们看一看中间这个也有一个宝石的刻画，鼻孔也做出来了。可以，整体这个面具呢，它还是有点软的。面具的两侧是一个非常坚硬的材质。一个斗篷，咱们看一看这个斗篷啊，斗篷周围呢都是有铁丝。可以凹造型，有一个挡上的帘儿，然后下面是一个开口的位置，应该放在侧身那个位置。斗篷的四周呢有符文的刻画，周围都是有的。整体这个材质呢摸起来是2层的，前后的斗篷的颜色是不一样的，然后整体都是有铁丝可以凹造型的。OK， 一对抓握的手型，手型的指甲都是有黑色的涂装，一对握持的手型，一对腿甲，这次的腿甲呢还是比较软的，一对小臂甲。这个小臂甲可以看到它是有活动机构的，这点可以啊。一个大臂环放在左手大臂上的位置，一个胸甲，胸甲呢是一个 PVC 的材质。这个圣甲虫呢，一会儿给大家介绍后方的图案，上面这个还有一些涂装。跟大家说，如果说这个不做成胶件的话，如果是实物的话，它其实上面这些东西都是有说头的。OK， 一把战斧，咱们离近看一眼这个战斧啊，哇，而且呢还有一个木乃伊法老的刻画。在埃及神话里面，这么暴力的斧子应该是头一次见到。战斧的下方呢，还有类似于这种长毛的尖儿，大家小心一点啊，把玩的时候。一把镰刀，这把镰刀呢，上面都是有符文刻画的，正反都有。然后下方呢，它是一个金属的链儿，这个金属链呢，整体是一个黑色的漆面。赛特的地台，黑色版本 Black， 咱们打开。哇，非常的沉啊。整个一个大石膏，黑色的蛇形软管支架，我去，非常的沉，然后也非常的大，这应该像是一个实心的材质，拿着给大家看吧，好吧。后面也是有符文刻画的，侧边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符文还有这种裂痕做出来这种效果，侧边下方其实也是有符文刻画的。地台的前方，这个地台整体呢，它的蛇形软管支架这个孔啊是在它的后方。咱们看一眼这个有多沉啊！1435克，将近3斤啊！接下来呢，给大家看一眼它的这个头雕，这个头雕有点像驴，又有点像马呢。其实埃及神话里面有很多的都是一些半人半动物的这种感觉。咱们看一看这个头雕啊，掉了呢，你看不玩不知道，一玩真奇妙啊！这个位置呢，它是有一个开放式的小卡子，然后你可以把这卡扣放顶上，仅上面这2侧呢都是有铁丝可以凹造型的，2层的效果。打开之后是这样的一个效果。这个头雕上面呢是一个金色的毛发，还带耳环。这是它的眼睛，这个面具里面是这样的一个机构。这个面具呢，跟大家说一声，它是直接从上面往下一穿就穿进来了，戴面具的效果还是非常棒的。这一款的设计呢，还是戴面具比较好看的。OK， 安上去，同样的方法放回去就 OK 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给大家看的就是它的主体部分。主体部分呢，它就是一个裙甲，然后再加上里面这个帘儿，后面同样
也有这个腰带，上一款的这个腰带也用上了。这个扣是什么意思？没太明白。是这个出品的这个厂家的扣啊，还是怎么的？我不太清楚啊。字体都是一样的，可能是比较好的一个扣吧，我不得而知，这不重要。然后咱们看一看它的这个腰带，腰带部分呢还有2个铁环，是2个小辫子的感觉，下方还有一个重生十字章，一直当啷着下面，当了。这个裤裙两边呢都是这种金色的涂装效果，2层的，这2侧呢还仿的这种盔甲的样子，这2侧，然后它是整体是一个类似于软皮革的材质，然后上面做了一个涂装，然后这个肌肉塑体呢，我相信你们大家也都懂，其实这种塑体的女玩家玩起来还是比较爽的，不知道男玩家有没有喜欢这种摁起来的这种感觉的。塑体的可动性非常的好，我就不再给大家浪费时间介绍了。接下来呢，我就把它组装上，然后跟大家说一下我对这款的一个最真实的感受。好，这就是安装完之后的主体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可能感觉这个脖子可能会有些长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咱们把这个带上，一扣，然后再把这个往前面放一放，这个效果呢，感觉这个脖子啊，这样看的话还会顺眼一些，感觉不是那么太威武啊，还是得戴上面具，感觉才好一些。接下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戴斗篷的步骤。首先呢，跟大家说一声，它这个斗篷呢，黑色是在外面，然后红色是在里面，把它套上。套上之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多出一块布，把这个布呢调整一下，放在它的右肩膀，也就是我们左手边的这个位置，把它盖住。这样的一个效果，然后再把胸甲给它戴上 ，OK， 然后再把这个驴脑袋给它整上去，然后再把这个面具给它戴上。戴上之后呢，是这样的一个效果，我觉得这个效果还是蛮不错的。戴上面具，你还是戴上面具吧，戴上面具还是比较酷的。好，那么接下来给大家展示一下，讲一下这个里面的一些知识。首先给大家科普一下这个有翼圣甲虫的图案。拍视频为了给大家分享有价值的知识，五哥也是前段时间学习了埃及法老世界的一些知识，并且还通过了渠道了解到了埃及博物馆展厅里最专业的资料。如果你喜欢五哥这种专业钻研的精神，请点个关注、点赞、收藏支持吧，你会了解更多有价值的以及最专业的知识。圣甲虫是古代埃及信仰中最重要的象征之一。圣甲虫神凯布利代表了每天早晨升起的太阳，从而确保了宇宙及其所有生物的永恒再生与循环。在古代埃及中，圣甲虫与太阳周期紧密相连，因此意味着死后重生。特别是有翼的圣甲虫会被重置在死者的心脏上，被称之为心之圣甲虫。每个人的真相都包含在自己的心脏里。在死后众神的审判中，心脏将被放在天平称重。心之圣甲虫被赋予了战胜死亡所需要的再生能力，这一点被亡灵书第30章引用，其中包含在昆虫下面的祷文中。哦，我从母亲那里得到心，不要在万能的主面前与我不利。圣甲虫的重要性体现在它所用的具有象征性的珍贵材料，如金、银和青金石，年代托勒密王朝，公元前305至前30年。在埃及博物馆展厅第19号展示。在这款 TBL 的赛特上，大家可以看到有翼圣甲虫上方还有一个红色的圆形，这便是象征着太阳。可以看出当时古埃及人是有多么的崇拜太阳。好，话说回来，这款 TBL 的赛特，沙漠战神赛特站在这个埃及情景地台上，给我的感觉就是震撼和喜欢。在1:6当中能把人偶做的逼真与形象兼备的，其实我玩 TBL 是比较多的。TBL 诠释了真不是仅仅因为钢骨包胶的塑体加持，其实更是设计者的用心与对待作品认真的态度。我希望能继续保持下去，给玩家带来更多的选择，这样才会有更专业的视频玩家。但前提一定要有一定的包容性，既能向上兼容，也能向下兼容，能尊重玩家的喜欢与不喜欢啊。前面的这句是五哥说的一句题外话，大家海涵。值得一提的是啊，这款赛特给我留下的印象还有一个小细节，就是手臂与手型连接处的小臂甲有一个可活动的机构，这个位置的这种设计在 TBL 还是比较罕见的。头雕部分，如果你用博爱的心态去看的话，其实设计的也还不错，看起来甚至有点小可爱啊。当然，戴上驴式面具显得赛特更加的威武霸气。
我觉得如果大家有机会的话，还是拿到手亲自感受一下这款的实物。TBL 的风格其实想收藏全也不太现实。其实它的风格呢，看起来好像是大致相同，但其实还是比较多元化的。所以如果遇到你特别中意或者是一眼就喜欢的话，建议还是提前预定。这里我指的是特别喜爱 TBL 的玩家。以上呢就是五哥的一点贡献，对玩家有没有价值，大家可以平心而论。其实玩具只是个载体，而真正有价值的是玩具背后的玩家个体，因为每一个人都是世界的唯一性，毕竟谁也替代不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，分享是爱，爱是分享，我是五哥分享，一个对玩家有价值的大玩家。兄弟们记得一定要支持五哥，这样我才会有动力更新你们更喜爱的节目。我们下期更棒的视频不见不散。